这伊隔壁摕过来种。哦。哦，同样就对了，伊种两个月尔啦。好，这糖哦。嗯。只要着结籽啊，只要着结籽啊，对只只，只要结籽啊。啊，安尼讲要讲啦。你这无讲人啦。我是讲要结籽。对啊，他比较早种啊，啊他比较晚种，大家的时间错开。小白鹤去我才种的。嗯。啊，小白鹤主要是食啥物人诶？福寿螺较侪，食、欸、你诶，还是？哦，伊拢会走来走去。伊拢啊，大小通吃啊。伊一天食几百只，够可能。三百只。三对啊。三百只诶，福寿螺。三百只。啊，伊敢搁有食板米啊？有鳌虾、乌龟鱼吼。嗯。乌龟鱼、鳌虾、螃蟹，哦，通通吃啊。有啊，这本来都是水啊。只要它动了就会吃啊，不是荷花季的时候，这边就是水呀、啊，因为没有种植。安尼吼，嗯，哦，对，安尼就是一张啊。我把电话接起来就好。你安尼吼，你这转吼，我知，我知，我做一张。我知。啊，两百块是吧？我做一张，布单、挂纸啊，拢做着。即马上两礼拜伊就发芽啊。啊，顶个许个莫加吼，我知，许种莫加，拢莫加，啊，家己枯掉就好啊。嗯。啊，伊这倒是发硬，这个两礼拜发硬啊，发硬就开花啊，就这样。啊。哦，你吃对铁林。啊，我说不。赶紧去吃对铁林。啊，有。